而在这个月的31号，一年一度的永渡日月潭活动就要登场了。不少台湾的运动爱好者都把永渡日月潭当成是一项一生至少要完成一次的挑战。对，那从今年开始呢，在日月潭恢复举办的铁人三项比赛，因为路线的难度高，能够展现训练的成果还有实力，因此呢，也被视为是台湾最经典的铁人三项比赛。还有10秒，丁少英出发。想在风光明媚的日潭游泳，除了每年一次抢破头的万人泳渡活动，今年开始还有另一个机会，那就是参加铁人三项比赛。今年的日潭铁人赛已经在7月底落幕，铁人三项运动协会准备把明年的赛事提前到6月中旬，而且准备每年都办铁人赛，要把日潭打造成真正的台湾铁人赛圣地。台湾铁人一哥谢生彦7年内2度在日潭拿下冠军，很享受在日潭游泳的过程。这是淡水游，跟海水不太一样。那游的过程有一些微的浪，那这看起来是很平静，但是越往外游，其实浪会越来越大，那对我们也算是一种挑战。不过这样子比较好，这样子可以看出实力的所在，对。谢生彦大力推荐想要看看自己实力到哪里的铁人们一定要来日月潭，不过也就因为有难度，明年想参赛的朋友可要好好准备。尤其以今年的路线看来，自由车和跑步都有爬坡，自由车路线特别是要注意安全。有一些路段因为是急上急下，然后急转弯、法夹弯，所以其实在比赛过程大家会求快，那我自己会看路况来决定我的速度，那只要有转弯我一定会减速。当然铁人赛也不是男生的专利，有兴趣挑战日潭的女铁人也不妨像美丽的铁人锦花谢伯韶一样，平常稳定训练，来到这里保持轻松的心情享受比赛。再次来这边游泳很兴奋，因为这水很干净，然后又很适合游泳，然后水温又，我刚下去我本来会很冷，因为刚下大雨，然后后来还好，就是大概凉凉的温温的。谢伯韶建议铁人们赛前充分热身，比赛时注意安全，最后一项跑步也要注意体力调节，不要一次把自己跑得太累，要保留体力，有10公里要跑，对，那补给要记得做，脚踏车上面要放补给。吃的东西，然后水分要做足够。那如果太阳很大的话，我觉得可以戴太阳眼镜和帽子，会比较不会中暑。这样，距离明年6月中旬的日月潭铁人赛还有不到1年的时间，可以好好训练准备。也许明年在日月潭铁人赛的终点，就能看到你展现完成就是胜利的铁人精神。UDN TV 甘邦杰、戚海伦南投报道。